廖伟，你好。哎，部长，是我们文化部的农部长，是在这个宴会里面曾经提到通奸除罪化，他说每一次碰到国外的人士，他被问到头都抬不起来了。那当他提到这个问题的时候，你在宴会你怎么表达？当时我讲说通奸罪要不要除罪呢，在我们内部的刑法研修小组有讨论过，那么当时我们初步的认为认定还是还要保留通奸罪的存在，但是这个问题我们可以再进一步来研讨，当时我是这样报告的。这样我给你具体的建议两点。是，第一点建议，不管是法务部办公听会或是立法院来办公听会，那部长都来亲自主持，你觉得可以吗？那立法院当然是我们主持的，你要来参加的。那在这个法务部的话，你要亲自主持这样的公听会，可以吗？因为我想这方面我们开放的角度，尽量去听各界的意见。嗯，我们第二个，你的研习小组虽然已经讨论过了，能不能再提一下，然后再有一个结果出来？送到立法院来。目前我们检察司呢，去就各国相关的规定去收资料，然后一定会在排在那个研修小组里面讨论。下一次的研修小组什么时候开？是每一个月都开一次吗？还是一个月两次？也不定，两个礼拜。两个礼拜一次，那很简单的，三月底之前一定还有一个会啊。是。可以不可以列到三月底里面去开会讨论？还是要先办公听会完了再讨论？是不是给我们检察司去做一个斟酌？应该是先办公听会吧，公听会完了再听各界的意见。对啊，是。那我们是说先公听会完之后，在我们研修小组，你把公听会还有研修小组开会的，再把那结果四月底以前送到立法院来，可以吗？送到司法委员会来，是，好不好？好的，在四月底以前办完公听会跟研修小组的意见，送到我们司法委员会来。是，第二个，最近骇人听闻的巴黎丧尸案，跟这个胭脂人头案，你对这个看法，就你检查系统来看法，你觉得怎么样？具体的个案当然法务部的立场不宜介入了，但是这两件案件对整个社会风气是影响非常的大，也因此呢，我们会要求相关的检察机关应该尽速积极的来做更彻底的侦查。好，部长，我觉得从这两个案子，尤其是巴黎双尸案，是我们觉得法务部底下的检察系统真的是给人民的感觉是公信力扫地，你知道吗？你去羁押，在法院两次羁押庭都被退回来，都被驳回来，你难道不去检讨说为什么你们会做到这样的？第一个就是羁押前的滥用嘛，第二个就是你侦办的技巧太差嘛。你们，所以我刚才问你的意思说，你要去检讨这两个嘛。第二个更严重的是怎么样？我们上个会期我们司法委员才通过的侦查不公开，你们又犯了这个侦查不公开，每天电视也好，媒体也好，都是独家新闻，没有看到你们做任何的澄清。那这样对办案都不好呢。跟委员报告，因为外界在报道，如果我们澄清，就好像我们又主动的在提供侦查的讯息出来。那请问你是？那么为什么有这样的新闻出来呢？甚至于都是头条，都是独家，甚至政论新节目，嚯，还在捕风捉影的，提供你们推敲怎么样办案。哦，我觉得这个案子对我们检察系统真的伤害很严重。从你不会感觉到他们这样的报道方式呢，更可以证明不是由我们检察官提供给他们的，他们各说各话，每一个有一种讲法。是部长，你觉得？我觉得你讲错了。我觉得他们每一次讲的，最后你们去侦办的方向好像就跟着他这样去走。这个就是因为他们猜得很黄种，所以我跟部长讲，因为我时间上有限哦，我觉得你应该针对这个。是，好好再检讨一下。第一个，你们一定要从这案子汲取教训。你们为什么侦办这个刑事案件技巧这么差？
为什么这么差？第二个，你要去申请羁押庭，为什么证据这么薄弱？三两下就被法院驳回来，是不是？你我们看电视上看出来，你说去烧金子，他说没有任何证据啊。所以这个你们要去检讨，你们应该赶快去做检调系统的检讨，为什么我们办的这样子被人家驳回，一次被驳回，两次被驳回，颜面无光，你知道吗？哦，这是第一。所以我们会做检讨。第二个，侦查不公开，你看今天报纸也在讲，批判你们这考验的侦查不公开，就从签名办案来开始。你看，所以你们要去检讨，对羁押权是不是过分的，是过分的羁押？那现在羁押前，你们现在都是怎么样？哦，会掩灭证据，会逃亡，就去把人家羁押，就是用这样的罪。因为以前过去过度的腐烂，所以造成这次我看到，我倒很称赞法院。这次我需要，但是反过来，你们真的应该检讨。再过来，我请问你，我们大陆的维权律师陈光诚，6月23号到台湾来了，你有没有接到这样的讯息？我是从媒体方面得到的。那我请教你，是如果今天他要来办到台湾以后，要去看陈水扁前总统，你会同意他看吗？是不是可以准许谁去看陈前总统呢？这个是由台北监狱他们在做决定，不用由我来表示意见，所以我这边就不方便。你好会推啊。不是，是让我们照法律规定。他来这个维权律师来看这个陈前总统，我们的台北监狱就可以做决定吗？署长上台，吴署长，连吴署长我看他都不敢做决定了，一定要跟你部长请示的啦。你不要推卸得太快嘛。你们具体说明一下，陈光诚律师那个是委员长。对于任何要请求跟陈水扁来接见的哈，当然我们现在是有台北监狱的决定的哈，他们也会斟酌状况，就是说对所有的监狱这个纪律啊没有什么妨害的话，大概我们都会来准许。部长、署长，这一次的陈光诚这个人权来，不是按照一般的程序去审核呢，要到陆委会、到国安会去呢。你说那个台北监狱一个单位就可以审核吗？不是。我跟委员报告，现在是说他看陈前总统这一部分了、啊。当然，他进来这一部分是对啊，我就讲问了陈前总统。我从刚才的例子来讲吧，是他这个不是简单的那个，他在国际上的已经是一个那个，所以他这样的人士到台湾来去看陈水扁是有很高的指标意义哦。所以你说现在就推给台北县，你们现在没有任何的因应的策略，这样对吗？不要骗人啊，部长，你的名字叫永富呢。我上次已经讲，你敢枪毙你就永富，我现在还是称你永富呢。谢谢你。所以你这样讲 yes no 嘛，你赶快讲嘛。他如果好，台北监狱不敢决定，送到署长，署长你要 yes 还是 no？ 假如他现在已经来申请要去看陈水扁，然后台北监狱不敢做决定，送到你这边，你 yes 还是 no？ 我们当然会整体性的考量了哈。不是，你就讲 yes 还是 no， 就这样啊，这样，这没有什么好的、啊。我们现在还没有任何的相关的信息。不是，如果嘛，我现在讲说，如果他来问，来大家来加申请，已经要来看了，我可以讲说啊，他一定会来看陈前总统嘛。当然，我们会这个前提的慎重考量了。嗯。Yes 还是 no？ 会给他同意还是不同意？现在我没办法讲 yes or no。所以你太会踢皮球了，部长。如果你不敢做决定，就是表示我们的人权还是有问题，你经不起考验嘛。如果你认为人权没问题，我就让他见嘛，是不是很简单？现在一些基本的资料我们这边都没有信息嘛。没有信息，那你反应太慢了。是我的看法啦，林佳龙委员一定会安排的啦，一定会向你申请的啦，你的反应要快一点嘛，你这样这个行政单位这样做是不对的啦。我们一定会要求那个矫正署跟台北监狱慎重的来处理这件事情。那如果他报到你这边，你会同意还是不同意？他不用报到我这里来。不用报到？不用。好，那我接着看你的权力都有多大哈、哦。署长，请你回去，因为你刚刚所讲到了，那最近你们的人事调动，我看到媒体讲说黄世敏拒绝出席这个交接典礼，是不是这样？我了解，他不是拒绝。他讲他那天早上感冒，而且拉肚子，如果参加了典礼场合呢，非常的不方便，所以事先他
他有请假，事先向你请假还是向谁请假？向法务部请假。你是说没有打电话给你哦？没有给我。哇，那这个很对你实在瞧不起你呢。我觉得啦，部长，我们都是公务员体系出身的，无风不起浪了。今天媒体会这样报道，一定是你法务部里面的人讲出来的嘛？一定已经显示出很多的迹象，显示出来部长跟检察总长平常的相处不是很愉快嘛？所以总长他面对媒体，他讲过说，这种人事的调动的职权是法务部部长的职权。好，那我尊重，我请教部长是。现在在哪一个阶级是由人是黄世明检察总长来提报人事权的？照法律规定，他可以推荐，但是他没有决定权。他可以推荐名单。好，好，我再请教你。他推荐之前有没有事先来跟你报告，来沟通说，部长，你对这次的人选，你有没有什么条件？或是说我准备提什么人事案，你有什么意见？事先在文书处理之前，有没有来跟口头上跟你沟通报告？我主动的邀请他，还有部内的市长、政治常次、主秘等等相关人员共同来研商，事先都有这样的处理。事先这样处理有啊？事先这样处理，那为什么他报出来的时候呢，会被你改得一塌糊涂呢？我没有改。有啊，媒体讲啊，我听你内部人士也告诉我啊，他的人选都被你推翻掉啊。不是他所以他才会拒绝出席啊。不是他只有推荐的权利，他没有决定的权利。他推荐是推荐一个人还是推荐三个人？就某一个单位。我们这次调动有八个检察长缺，他推荐八个人。但是八个人里面，我们要经过检审会开会，那个票选的明显的检察官委员呢，他们开会的时候只通过四个人，他推荐八个人，当时推荐的名单只通过四个人，但这个四个人也就是说总的名单是加倍，八个缺，他们表决的有16个缺，让我去圈选八个出来。部长，我跟你讲，其实啊，我是支持你。为什么支持你？你底下有任何组织有任何的问题出来的事情的时候，最后该负的责任是部长嘛，对不对？所以你部长对人事权都没有决定权的话，你还干什么？你是干假的嘛？所以我今天是要声援你。谢谢。像刚刚我听到你这样讲，我觉得黄世明要改态度，要改，他不能只有单一提一个人，应该要提几个让你们去挑，这才是一个礼貌，这是做人的基本部署的基本的道理，你知道吗？因为我在行政机关这么久了，重要职位都应该事先来跟部长请示一下。哎，我这次有这些人选，你觉得你有没有什么意见？除了你刚才说侦审会以外，侦审会都是听你部长的嘛？我不是，知道吗？那个是检察官推选的委员代表。哎呀，我跟你讲了，他们选出来的，我们在行政单位都很久很清楚了，谁是部长的人，不是可能委员不了解我们都很清楚，在检察系统、检察系统我们都很清楚了。我们检察体系很自由，而且他们自主权很高，哇，部长，我没有办法去左右他们。部长，你这样讲就不对哦。是，我今天是要给你 power 的，给你权力的，你讲得这么谦虚。不，我就把事实经营，对不对？跟委员报告。那这样大家底下说，哎呦，我以后不用去看部长，我不用拜托部长，我必拜托政审委员会的主席。那主席是谁？政务次长。对呀、啊，那政务次长比较大。哇，陈明堂、吴承桓比你还屌，对不对？所以部长。我还是要叫你永福，因为我越来越喜欢你了。谢谢，不敢。但是呢，我刚才所讲到的，我在总咨询的时候提出来，你听得很不舒服，对不对？不会，对不对？我虚心受教。对，你看你就是很可爱，对不对？我希望大家这要听清楚，部长真的是很可爱，但是真的有问题。你们要，我是就事论事，我对任何单位都一样的，所以我希望你在你的领导之下。哦，我希望，这次的那个改组你还是留下来，我还是很喜欢你。谢谢。所以我刚才说讲到，我是爱护你啊，啊、哦，该要的 power 自己要掌握住，知道吗？他不对，你就劝他没有关系，对不对？你已经到这个阶级了，没有什么，对不对？哪有提一个这么重要的人事，来事先都没有跟你请示？你知道以前的一个参谋总长的参谋办公室的参谋打电话给他司令的参谋。请问某某司令今天下午有没有空？啊，他有空啊。参谋总长什么时候来看我们呢、啊？你知道他参谋怎么样？你混蛋！
人家是跟你客气说你有没有时间，你就应该讲赶快来，好，我赶快来看你，不赶快看长官呢、啊，是不是一样的？你今天也要树立你自己的权威，你知道吗？你不要太客气啊，是是，对不对？就像陈冲，我不是在总咨询咨询他得到自信心失能症吗？明明是他最懂的，他还推辞，所以搞到最后下台了，好不好？部长，加油啊！谢谢。谢谢